喝水，好了没？好了，你挡住我了，嗨嗨，谁挡大住家好你？啊，是正义妈妈的巧克力。我是正义妈妈的 Marco。你刚刚干嘛学我跳起来？好，什么你？哎、欸，帅气啊，怎样？不然我们一起出去啊，手牵手来，我们出去玩。没有，不要，我们出去玩，刚好不外面玩，夜黑风高。我打不出来。哎 欸，来为来什么？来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身上有一些垃为什圾么？啊，为什刚好么？给为你什么？了。是哪里的？我怎么知道？我们今天的任务是什么？是什么？Go go 说说，go！走走走！哎呦哎呦呦，呦！哎呦，哎呦！放哎呦，哎啊，头呦，颅，在哪？头颅，我们都拆掉了。我这边必须要先嘴一下。有人说刚下载抱抱网，发现巧巧的技术好好啊，哼，我更好的技术还没拍呢，但我没有想要拍了，我可已经早就赚哥啦，你们看我的都还只是我白金实力啊，那这现在战术太，大家都一样的战术啊，没什么好所玩的，以你都使用911吗？当然91啊，全部人都在91啊。好吧。何止跟你91啊，他都是一个妨碍波弄你，然后飞针直接踩死你。我知道你没玩，你不知道啊，全部人都是这样玩的啊。我这玩了2天都不玩了，为什么你不玩了？因为因为大家我都在太多九游戏一要玩了。哦，而且他观对看呀、不高啊，也不晓得为什么，这也是主轴啊，对啊。他其实已经让很多的 YouTuber。就是都很愿意去尝试去玩，因为这真的是我们的童年。可是，即便那么多人去冲，还是冲不起来，那就没办法了。对啊。那你选好了没？你学好了？为什么我有四颗头颅？不是全部都是你吗？不是全部都哪是你有？放哦啊！你放？你哦。哎呦，什么梦？哎呦，学屁学！随 便放，换你抽，给你抽，来你来，抽。今天交由我手气来一波。今天的任务是虾米？巴拉巴拉巴，谁放不的？发是谁？你我发是他你你，我，这一个任务你。盖一个红鱼雕像，在负8787岛。这个任务我们接手了，请问红鱼是什么？红鱼雕像为什么要盖红鱼雕像？红鱼就长得很像燕妹啊！我哎知道，我知道呦！啊，这也有点，红鱼有点像福分，对不对？福分，对啊，什么是福什分？么是福分？亏你还有玩过 ARK。回去看我 ARK 的影片啊，看个100集啊，全部都看完啊！100集，我忘记了啦，我知道你在说什么了啦。对啊，来，我们今天就要收集材料，前往负87岛，来吧！风雨哦。没错，红鱼，所以他是要盖，谁会盖红鱼哦？你呀、啊？这个出那个盖来盖去的哦，下次要思考一下。通常盖的就只有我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好 我吧，不要，就让你成全你，好不不好？要，我不想，我想你像陪我我，啊，最喜我欢想成你全陪人我一家的愿起。望。人家的愿望通常第一次说的才是最真心的，没对，有，我所想以要你就陪我一 as you wish，，no，让你实现你的愿望。猫猫怎么过来好，了？我不知道它长什么样，那你就去看个100集再回来啊，我们等你。那 看完2小时哦，我们等你。啊，哎，红雨，也可以用混凝土盖，拜托混凝土，我们有那种东西吗？
我们那种东西嘛，讲话前先思考一下，我们这种东西才不会有哎、欸，还理直气壮人吗？啊！等你准备好，看你需要什么建材，你跟我讲，我去收集，好不好？我想想哦，我哎呦、啊，你看需要什么，跟我讲，我帮你准备建材没？好啦好啦，对啊想想，需要什么东西？我想想做不到。啊啊！等一下，太宽容，可以哦。最好选那种比较容易取得的、啊，像羊毛，其实我们其实都还不太多。羊毛很少哎、欸，不过我们有的是钱。好，就冲你这句话。对。好，那我想要灰色羊毛。认真，那你要多少？我看一下，我们能不能用别的代替？可是我们的散场也不够。还是你先，没有，没关系，你先盖出来，就是把那些你想要的盖出来，看你觉得哪一个最适合，好不好？我们用一点比较简单取得的，好了啦。反正我们有的是钱。我们用石头。哇，这个你这个地下羊窟好可怜，他们。都没草吃了啊！因为上次剪完羊毛就离开那里，他们就没有吃了。可是他们羊毛都长出来了。哦，就只是没草吃。那怎么能吃？这之后要长不容易啊！哎、欸，谁会盖烘鱼？站出来说话！你啊，你就站出来说话了。我觉得这些臭羊，他们。没有吃，没有，就是身上有毛的时候都还在偷吃草，凭什么？吃了那你要嗨嗨哈哈一下啊！这是设计不优，设计不优。对啊，羊吃什么？羊吃小麦。小麦。为什么这里乱七八糟？我不知道，不要问我。吓死我了！哎，你们在我这里说会盖没有用啊，跟我无关。对啊，你们盖烘鱼啊、嗯？走错路了，你们。给个建议，各位。哎呀，要不要盖在海底附近？可以陪陪生意。我们要，他有指定那个啊，我们要在负八七八七岛啊。负八七岛就是那个、啊、海底神域啊！你说什么？要盖在神附近？那个神都可以、啊，可是会那边都是负八七岛、啊，炸烂！我觉得那就可能永远盖不好了。不会啊，你要相信自己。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不相信自己了？就是有一只神在的时候，我就想不相信自己。你有没有听过人定胜天？可是。不没有，可是当你一直在想着可是可是的时候，永远都不会成功。嗯，对，不用去想 ，just do it。妈妈 ，yes we can。一起呀、啊，当然一起啊！我现在在帮你了。你在帮我干嘛？剪羊毛啊。羊毛，灰色就好了，哦、不用。全部都长出来了、欸，好快哦！中间的厉害染料，你看你就只想着灰色，改天需要别的颜色的时候就没了，对不对？像我全部都剪啊，以后有需要就没问题。灰色最少，灰色只有17个，没关系，我带了一箱就够了啦。我带了那个十字品，这样就够了是不是？嗯，这么厉害。看一下红鱼长怎样哦，安晚上好。嗯，这样就够了，那就走了。来、欸，你干嘛？我妈顶天立地的踩在那个上面，哇！我跳窗在十足，看看图你，看图啊！你不是说已经准备好了？我是说你灰色羊毛，我没有说。对啊，我灰色羊毛都有啦，你就说这样就好啦。烧，我还要烧石头。
每次都不讲清楚，真坏、欸。但我这么相信你，哎、欸，我放成功。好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妈妈要再一次来给你再一次。你怎么又失败了？我没有说要再一次，我以为你要给我水了，算了，我以为你要。我以为你说你想要再秀一次，让大家对你刮目相看。我以为你要给我药水。我以为大家要对你刮目相看。你看你摔下来，你又不会死。快死了。快死是死了吗？不是死啊！我一切都在我的意料之内啊！意料我会摔伤是不是？然后但是不会死。对呀、啊，精打细算呢。好、哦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我大学拿奖学金啊。我知道你大学拿奖学金。所以不要忽那个小看我的计算能力啊。哦，好，好的，好的。今天礼拜五哎，大家明天不是不用上？对啊，有人说要早点睡，去睡去睡，不要看，不要看，看记录档。为什么早点睡？为什么不要早点睡？你这个人不要因为你夜猫习惯了就觉得早睡好像怪怪的。早睡早起很健康、啊、好不好？你闭嘴。不是明天放假为什么要早点睡觉？说话。养成十二点以前睡的好习惯是不错的好吗？哦、对啊、欸、我大学时期真的有让我为之震惊，就班上有同学真的是晚上十一点以前就睡。嗯、我就说，哎、欸，这个功课要继续再聊一些东西，然后他就说，哎、啊，我要去睡了。我说，哈，那么早你要睡了，真的假的？他就说，他每天都是这个时间点睡。他就是，所以就是有的人很重睡眠嘛，眠他是一定要，对啊，每天都要睡满八小时。真的超扯。可是我就，啊，对不起，以上发言只代表我个人，好不好？真心觉得有时候睡觉睡太多。就是有点浪费时间，不健康的妈妈，我也是觉得浪费时间啦、啊。可是没有办法，体质嘛，你就是得睡。我很羡慕，所以你一天要睡几小时？有一些人你知道吗？真的是，就是他们不需要这么多的睡眠。嗯，就是像我们正常八小时睡眠才足够身体的健康，但有些人就是真的四到六小时就可以，这是有医学根据的。嗯。我就没办法、啊，就为什么没有煤炭了呀？为什么呀？因为就没有了呀。你需要煤炭是不是呀？想收东西啊？没问题呀，我去帮你拿呀。好的呀。那有什么问题呀？有些是小学生哦，好啦，小学生就早点睡吧。小学生起十点就去睡觉吧，九点半十点睡觉。你现在才发现是小学生，没有、啊、是九岁小朋友的偶像哎、欸，哦、oh, ，对啊，只有九岁小朋友才会看哦，真的，在座的各位都是九岁，哎，然后我们两个是十八岁，真的，没问题，刚刚好，刚刚，水枪哪几个？三十六十。我红雨要盖什么样的红雨啊？嗯，红雨红雨，哦，这是旧的不可是不是？不可有新的，不可，哎呦，这还是可以用，煤炭是不是？嗯，矿物。煤炭、矿物、煤炭 ，easy，easy， 帮我放稍稍。可以。哎呀，两组了没？烧给你烧。烧、嗯。烧烧烧那个石头。有在烧了。烧烧烧烧烧。那你在聊天室打起自己的年龄了。小学、国中十七岁，呜，我大学生，我好老，哈哈哈。
17岁，哎呦，17岁，请把握你的17岁。还好吧，17岁、啊，高二、高三。对啊，应该是高二居多。我17岁都在玩。对啊，你都在混。到今年18岁还在玩，玩的不得了啊！对啊，我们17岁在玩啊！你看我当我们。